这讲都没错嘛，百分之五的穷人嘛，也有穷人，对啊，啊，为什么在私立大学就是80%的穷人？就你要跟我解释吗？所以直接告诉我什么？所以我认为就是其实我在讲的私立大学不是像你这种中原的私立大学啊，科技大学，我们170几间的大学，科技大学有多少是私立科技大学？美牛听过没有？道江听过没有？有。还有那个正修听过没有？我听说有些那些你说的那些私立大学也有很有钱的人。你现在讲的都没错。就是说我们一定有钱人，一定是没钱人。我在讲的不是一定有人有钱一定有人没钱，而是比例。就像说为什么男生自杀死亡率会高于女生，我到底知道女生有人自杀、啊、像是文化大学听说就是很多有钱人在。同学你还是搞不清楚我的问题在哪里。我的问题在哪里你知道吗？你要不要再重新告诉我一次我的问题在哪里？具体的问题是什么？然后就是我们这个社会不愿意承担，就是教育的这个责任，就是不愿意去承担，应该是要就是课的税高一点，然后不是你刚才是 summary 我的论点，我现在在问的是我的问题是什么？我的问题是为什么国立大学的贫穷学生比例远远低于私立大学的？我的问题是这个。就像说为什么男生自杀死亡率会高于女生，是女生一倍，你要去解释，你不要告诉我说女生有人自杀，女生自杀有人没死的，男生有人没死的。你的意思是说，就是难道有人去质疑说这个统计资料是不是有错误吗？那你告诉我哪里错了？顺便再做一次统计就不一样了啊。那你说啊，就是我们现在已经有统计资料出来了，告诉你是这个样子的啊，你每次都告诉我说这个统计资料是错的啊，你就做一次给人家看嘛，你有没有一个证据来告诉我说这个资料是错的？私立大学到底是含括哪些私立大学？对啊对啊，你去看人家统计资料就对了。我的意思是说，你要质疑别人的时候，那你的论点是什么？你的资料是什么？那你可以说这资料可能不对啊，啊，你就告诉我哪里不对嘛。我们在讨论的时候，你当然想当然的说啊，可能是这个样子，很好，有新的想法，但是。当你要提出新的想法的时候，有没有论证来支持你的论点？那我们现在刚才已经大家都看到那统计数字了，80%几是贫穷学生，那台大就是0.几%，那为什么这两个差距这么大？我们是在看这个问题。那是台大，我觉得。中山呢？我们去年做过同班的同学，不用问了，同班同学来自于家庭背景是什么样的？我们去年前年都做过一样同学，你们这一班也不会例外。是怎么样？家庭背景，他的职业声望的分数是多少分？跟全国平均起来差多少？我们这里，我问你，这里是工人阶级的举手，爸妈是工人阶级的举手。工人是制造业，在生产线的，在生产线的，有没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你不算了，后面的一个、两个、三个、四个，90个里面四个。比例多少？6%-7%。你知道台湾有多少制造业工人吗？30%。那为什么我们这里的人只有6%-7%的人是家庭背景是只有那个制造业？为什么？我觉得那个科技有差。什么？就是制造业它会让他的小孩子练社会系嘛。这里不一定有社会系嘛，还有其他系嘛，对不对？我们讲的是这里有90个人底下比例嘛，我进到中山大学来本身就是一个已经筛选过的。好，在我们在教育的部分会讲到，我们在教育的部分会讲到。好，所以同学，这里要告诉大家是我们有不同的文化概念、文化价值、文化跟价值的关系。
我们社会底下，在我们现在社会底下，强调的都是个人竞争、个人主义，所以呢，你朗朗上口的所谓的使用者付费，这些价值是在社会底下告诉你们的。但是当你生活在丹麦的时候，他就会告诉你，我们共同合作可能是更高的价值，我们对别人的信任是更高的价值，而不是一个基于不信任去设计出来的社会制度。不同的文化就会让我们有不同的想象。好，这是这一堂课要讲的东西。所以呢，过去我们都认为我们的文化体系是自然的，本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你们碰到查票，你就自动乖乖的把票拿出来，不用不会去质疑他。你觉得我到国立大学来，这是我努力的结果，你不会去质疑说我这个努力结果实际上是有很多社会条件在支持你的。你觉得使用者付费是很自然的，反正本来就是要付钱嘛，却没有去质疑说你为什么不是有另外一个思考方式，像说丹麦的情况怎么样。都是这些都一样吗？你觉得，你爸爸妈妈有没有教过你？你不会的时候，他会不会教你？他不会啊。你有没有上安心班？你没有上安心班？这里没上安心班的举手，没上过安心班的。安心班不是补习班，安心班，没有上过安心班的，没有上过补习班的举手。假如一个工人薪水3万块，他要养两个小孩子，你觉得一个月薪水可以花多少在你教育上面？除了这个经济资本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叫文化资本。这里同学，你们有去过那个美术馆、博物馆什么馆之类的举手？都没去过的举手？好吧，你看吧，几乎都去过。学校啊，爸爸妈妈带您去的，就是爸爸妈妈带您去的。对，你看大部分还是都有嘛。不是门票费的问题好吗？这个是另外一个我们社会学在讨论的文化资本的问题啊。这里有学过乐器的，就是大部分都学过乐器。学乐器要不要钱？要啊。学乐器要钱啊。你看大部分都学过乐器啊。不要把自己现在的结果想当然的是自己努力的结果好吗？你学乐器，爸爸妈妈不付你钱，你怎么去学？学乐器跟竞争真的有直接关系？当然有啊。可是我都没有学，我也没有学过教育，所以我不管教书。我觉得这中间没有直接相关。对啊，你当然觉得没有直接相关了。经济资本跟文化资本，这是两个很重要的概念。你连在公民课本里面没有学过吗？考试的东西不是考这个吗？我就要问你啊，你考布农族的文化你会吗？是啊，一样的嘛。我们现在考的都是中产阶级以上的文化的东西。他不考你乐谱是啊，可他考你的那些东西是中产阶级概念的东西，包括像你们的写作、你们作文，你们作文题目是什么？今年的作文题目是什么？你们作文题目是什么？有吗？作文题目忘记了。啊，再大声一点。远方，好，远方是吗？记得吗？远方是不是这个题目？只考这个题目是远方哦。啊，来问一下，来，那个报一系的同学，远方你啊，你不是考远方？你那届考什么？啊？不记得了，是圆还是方？最快乐的一件事，这些难道小学生作文吗？影响我最深刻的一件事吗？是啊，一个字，一个汉字，一个汉字。好，那汉字啊，那。人家我的母语是原住民语，族语我只讲族语，汉字是汉文是我的第二语言，你觉得有没有优势吗？可是你这样句子越
一样啊，假如说有族群差别，难道没有阶级差别吗？所以你认为穷人写的东西跟富人写的东西？是的。请问一下，这里有曾经去工厂工作过的举手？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你在哪个工厂工作？生活工厂。生活工厂算什么？希望到梦工厂工作。你在哪一个工厂？对，妈妈工厂嘛，对不对？所以跟着妈妈去嘛，对不对？是做什么工作？生产线的这样子的，或是那个。还有呢，另外其他同学还有谁？你是做什么？仓库做什么？一起什么？一直就是拆东西，拆东西。对，好，还有呢？你是做什么？修车厂做什么？修车。好，你修什么部分？底盘。那是在修车厂，是像那个 Toyota 的那种连锁修车厂，还是说一般的私人的？一般私人的。啊，一个小时你多少钱？没钱。好 ，OK。啊，这里大陆同学，你在哪个工厂工作？做寿司的。这寿司那个叫工厂吗？啊，是工厂的工厂。OK， 就是大概像说小溪上生产出来的那一种寿司，就是大概像这样。还有哪个同学有在工厂工作经验的？你不是生活工厂吗？啊，你是哪个工厂？螺丝工厂。好，那去做过多久？一个暑假做多两个月吗？啊，每天工作多久？至少十小时。好啊，为什么去？因为缺钱。好，很好。对，因为缺钱。还有来这边还有哪个同学？你在工厂工作的？来来来，在哪里？食品工厂。那什么时候去做的？暑假。暑假，然后做多久？三个月。哇，这么久。那为什么去？也是缺钱。是你缺钱还是家里缺钱？这里蛮不一样哦。家里缺钱。好 ，OK。有没有注意到三个月的工作跟你们在三个月在家里面念书有没有差别？差很多吧。差很多。那人家的家庭需要钱去工作三个月，按你们的家庭不需要钱，你觉得在考试会不会有影响？你是考完才工作的吗？啊，这里呢？你是考完工作的吗？啊，你是考完还是考试之前去工作的？大学的时候。好啊，大学时候会不会影响学校的课业？会啊，一样的嘛，怎么可能呢？那些所谓私立大学的那学生，可能他们从高中开始就必须帮忙家里面的事情了。连家里面什么事情会你帮忙？最多打打扫扫地啊，拖拖地啊。还有呢，你们还做过什么很重的工作没有？有没有？还做过什么？讲啊！有没有煮过饭？当然没有，连饭都没煮过，对不对？这个不要以为说你什么学费免费的就解决了哈，不止学费的问题，家庭经济很重要，家庭经济很重要，还有另外性别也很重要，比如像说男生。你被要求要去煮饭的举手，有没有被要求要去煮饭的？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才六个。女生被要求要煮饭的举手，一个、两个啊，没有半个。好 ，OK， 你们都可能自愿的，所以我的这个我们在教育那个部分会再谈到教育阶层化的过程，绝对不是简单的说个人努力就把问题解决了哈。要假如是个人努力的话，应该机会都一样，平均分配。所以你们就问你们一个问题嘛，为什么你们在考上中山嘛？为什么你们没考上台大？为什么？来，同学，你为什么没考上台大？说，分数不够高。后面同学呢？也是分数不够高。好，
分数不够那是结果。为什么考不上？因为我们说答案区，重点出来了嘛，对不对？哎、啊，那个住台北，你是答案区对不对？不是。好，还好你不是，要不然我问说你为什么在中山？重点在这边嘛，为什么大安区的那些家庭考上台大的机会是你们的？这不是你们的，是全国平均的11倍。为什么？能告诉我解释原因吗？你们难道不比您比他不努力吗？我才不相信你们不努力的，对不？好，所以很多这个社会问题是集体的现象，绝对不是个人的问题啊、哦。之前上礼拜跟您上礼拜讲的，你们要考虑你的结构位置，你们结构位置不是，你们结构位置不是想当然的就是这个样子的。比方说，你们社会新闻怎么去倒霉？为什么电机系的算去找家教授比你们好找？因为你们占据了社会系的位置嘛。一样的，你的家庭，刚才我们算一算，6%的。工厂工人的 家庭而已，才6%而已。你说考试会不会影响？当然会啊！努力在工厂工人的家庭，每天在那边赚钱养活自己，每天要担心钱会不会不够用，这都已经很大的一个困境了。啊，你们都觉得每个人都跟你们一样吗？每个人的家庭都跟你们一样，没有这个经济困扰吗？啊，有些人他可能。因为卡债，所以他就只好放弃求学，去赚钱帮家里的还钱。好，所以我们在讲社会思考的时候，记得这些文化跟体系这些思考方式都是人为的，都不是自然的，不要把它想当然了。我的这就是本来就是这个样子。神话是什么？这一句话。这一句话就是在做文化研究上 最有名的一句话。我们在研究文化的时候最重要的一句话就是这一句话。我们把很多明明是人为的东西把它搞得好像很自然。做文化研究这是最重要的一句话，这个叫罗兰巴特讲的一句话。罗兰巴特讲的一句话，他说这个我们其实我们社会都是人创造出来的，可是我们创造出来以后，我们却反而认为它是自然的，却忘了它是人去创造出来的。所有人类的东西都是创造出来的，所以像异性恋、同性恋这个类别，是人为创造出来的，是人为创造出来的啊。黑人、白人这概念是不是创造出来的？是啊。有的照片它就是两个女孩子长得一模一样，双胞胎，可是就会一个被归类为黑人，一个归类为白人，这个都是人为的。比如像说我们的查票体系，我们都觉得本来就是这样子啊，你来查票我就给你看啊，这个好像很自然，却没想到这是人为的，因为它的概念设计是不信任你才会设计出那个东西。我们大学教育设计使用者付费，这也是人为创造出来的，可是我们就觉得接受得很自然，好像本来就是这个样子。入学考试本来就是这样子，你知道在德国大学他们虽然有考试有会考，会考但就类似于我们的那个学测，那学测去申请大学，你可能要念医学系，我一定要念医学系，申请不上怎么办？他们要再考吗？你觉得他会怎么办？啊？怎么办？再考一次吗？不是，那怎么办？他就说没关系，你明年再来申请。你明年再申请的时候，你有很高的意愿，没关系，我给你加分。所以你原来考了这个分数，没关系啊，你今年你很有意愿要来读，好 ，OK， 我再给你加分。加分还上不了，没关系，你再等后年。那这样设计的体系是竞争的概念吗？不是，他的设计体系的概念就是说，哦，你真的很有兴趣，你是有兴趣要读这个东西的，虽然说你目前还达不到这个程度，没有关系，隔一年你再来看看，让你有机会去创造，去试你自己想要做的事情。
可是我们现在大学有这个机会吗？考没考上，明年再来考啊，再努力啊，你个人再努力啊。他不是去从一个整个社会制度设计的角度去想的，而是还是整个台湾就是你就个人怎样，个人怎样，个人怎样，思考模式完全不一样。但是我们的这一套制度是不是天然的、天生的？根本就是人为的、啊，我们自己去创造出来的、啊。你像最近的一篇文章，你们这里念大学念那个、啊、高三念自然组的举手，高三念自然组的举手。好，高三念社会组的举手，大部分念的社会组啊？为什么你选社会组？来、哎，为什么选社会组？对，就怎么很害羞？为什么常常听到说我念社会组就很害羞呢？啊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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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也是自然很烂，啊数学呢？数学勉强。勉强，啊后面的呢？就喜欢社会组，好，很好，好，很好，填第一志愿到社会组来。社会组跟自然组，这是不是一个人为的分类？是人为分类嘛，对不对？有没有同学你念的社会组很后悔？我其实蛮想念自然组的，来举手一下，一个、两个、两个，啊你想念什么？自然组什么？自然的什么嘛？哎呀，你这样子讲真的是还没有目标，就没希望了吗？为什么？你还不可以去选修那个电机系的，可以吗？嘿嘿，啊，那个你为什么喜欢自然组跑到社会组来？对啊。什么心理？临床心理啊，临床心理学啊，临床心理学可以是自然，可以是社会，刚好在中间啊。结果呢？后来怎么会调到中山大学的气管系来呢？因为这个科系是妈妈叫我填，这科系妈妈叫你填。可是好巧不巧，就是我前面我其实我上了三个志愿，只有这个是气管类，其他都是临床心理有关系的，就是可能是心理智商，或是特殊教育。所以说真的、哦、同学，这是最好的教训了、哦，不能当妈宝哦。不是啊，这个是一个保险的概念。好，不管如何，社会组跟自然组是人为的分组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要这样分呢？为什么这么分呢？为什么不能大高三的时候用选修的方式来解决？可不可以？可以呀、啊。比如像我们大家都不分组嘛，对不对？但是我们有开生物课，我们有开那个地理课。那我喜欢地理，我就去修地理。我可能喜欢地理，同时我也很喜欢生物啊，不是吗？啊，为什么念社会组就不能去念生物？有吗？可以吗？有开吗？三年级有修生物吗？社会组三年级没有修生物的举手。社会组，你有吗？没有。没有，对啊。你有吗？你有去修生物？就会上到。你会上到什么课会上到生物？就生物课会上到生物。你是哪一个学校的？私校啊，他为什么会社会组会开生物课？其实是针对考试需求。所以就是你也是买保险嘛，对不对？那、啊、意思就是你也去考生物啊，反正到时候社会组考不好，你还可以有生物这一科去申请其他的。可是其实你可以选择不要去上那堂课，然后去自修。嗯，好 ，OK， 所以这个就是比较弹性嘛，对不对？就有比较多的可能性，那我就说我要选或不选。可是社会组、自然组听起来好像很自然，一点都不自然，都是我们人为的结果出来的。所以像社会学，其实跟政治学没有关系吗？那有关系啊，社会学跟哲学没关系吗？有啊，社会学跟管理学没关系吗？有啊，
可是为什么要这么分？好，听讲到社会学就是一个特别的东西。好，这一句话记得，我们必须把所有的事情，你们看到所有的事情，社会上所有大大小小的事情，包括性别的，包括年龄的，包括人为的，包括教育制度的，都用这个角度来看。你要去质疑他，他真的是这个样子吗？真的一定是这个样子吗？包括我们讲的文化那个东西，好不好？好，所以总结就是语言跟神话教导我们认识这个世界，但是也让我们没有办法想象其他世界。也是文化那个东西，刚才我讲的欧洲的那个大学不用钱的例子，大学入学的方式，还有他们的欧陆的地铁的设计方式，都是不同文化设计出来的。那我们自己的文化让我们无法想象有可能是那个样子。所以我们文化虽然教导我们认识世界，但是同时也限制了我们的想象。这个是我们必须注意到的自己的限制。好，我们休息十分钟，最后我们再用15到20分钟把另外一个主题讲完。我们休息十分钟。Thank you.
好笑吧？有病吗我？可是你知道你自己的事外江就可以用这种赚钱的武器，这些国家没出现在台湾，就应该是。我觉得这题好烂哦，可以不要讨论这个话题吗？我觉得好烦哦，可以不要讨论吗？每个人都觉得他题目很烂，我不行，我一点都不想讨论。我们也讨论过了，可是他们还是搞不清楚要答案。这么可爱，我们就展示一个形象。我现在是可以讨论吗？Thank you.
接准的，所以大家都每个人谈到教育，哇，就开始一堆话讲了。同样的，讲到性别，开始有一堆话讲，每个人都觉得啊，我怎样的经验，怎样经验。好，我们社会科学在讨论的时候，个人经验当然很重要。那个人经验就会常常出现这个问题，就是说，你的个人经验让你没有办法去想象其他可能的经验啊，其他可能的经验。其他可能经验，比如像说在工厂工作的那个劳累程度，那个劳累程度，在那个做螺丝的同学是哪一个同学？举手一下。你是在生产线上工作，然后那个螺丝怎么动作是什么样的动作？你那个操作的动作大概是怎么样？你以为是摩登时代？OK， 所以他们前面要弄好，因为你要负责把这个包打包送到仓库，对不对？中间，你像这样子的过程，你像要工作八个小时吗？八个小时，你做多久？八小时还是十小时？十个小时以上哈。那中间有没有休？就是说要上厕所的时候，你要不要考虑到说那个生产线的那个运送的速度？要嘛，对不对？所以你去生产线工作。你的个人的身体是必须搭配着这个机器去转动的，不是机器来配合你的身体的。这种经验跟你们说只是在读书，我今天想念就不想念，不念就不念，那种自由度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们没有做过这个生产线工作的人，你没有办法想象说，我突然尿很急了，我真的要上厕所了。可是生产流程里面。一个东西就过来了，我这边不做，下面那个人就没地方可以做，就没有东西可以做。那为了让下面这个人有东西可以做，我这边必须忍着，把这个东西做完，才能够给下一个做。忍到，好，我们这边可以休息五分钟，大家去尿尿。这是人去配合机器的这种经验，你们像这个同学就有这种经验，因为他去搬运货物的时候。货物一直出来，他要搬过去，他在中间可以休息吗？很难。为什么？只要这边机器堆出来的时候，就堆超过他那个空间了。除了这个螺丝，还有那个同学，你做的是什么工作？食品做什么呢？很多啊，包括什么？各种名产，那你是做哪一个部分的工作？我做大概很多名产，因为他人手不够。啊哈。所以他载着你到处去。就是哪里不够就再去哪里地方工作，好啊，所以也是一样嘛。你不是说我喜欢去哪里我就去哪里工作，而是人家叫我去哪里我就去哪里。我的身体是必须配合着这个资本的，资本家叫我去哪里我就知道去哪里，绝对不是我自己选择说我要怎么做。那你那个食品厂是生产线的食品厂吗？也有，那那个是做什么？
生产黑糖糕。那黑糖糕你是做哪个部分？包装，把它包起来，所以它是一个一个跑出来，那就一个一个把它包起来。那速度有没有速度控制？有。然后假如你想尿尿的时候，听到没有？我要尿尿的时候，必须有一个人手来顶替它的位置，这个生产线才不会跑掉。这个你们有办法想象说，你的身体，我们的从小到大，你的身体是觉得其实是比较自由，可以怎么样去做，怎么样去做的。可是当你在生产线上，就必须身体去配合的这个机器的，这是完全不一样的经验。所以不要把你们的生活世界想成当然的，其他的世界你去试试看。为什么叫你们去做那么多稀奇古怪的调查？因为那些是你们一辈子不会经历过的，但是你要去理解，同理心的理解，哦，原来有这样的世界存在，这个世界是以前我连想都不会想过的，这个很重要。这个是我们社会学在学的时候很重要。那我们社会学还有一些方法上的问题，但是很重要的一个社会学的关怀就是我们要同理心去知道有可能另外一个世界存在。好，语言跟神话，神话就刚才讲的这个东西，神话就是把人为的搞成自然的，常常让我们看不到另外一个世界。好，一样的文化有没有高低，这个部分我就不讨论了。我们讲那个有穴道吗？同学大家都认为有穴道嘛，对不对？好，食物有冷热吗？有，都有，对不对？好，那请问一下那个我看一下，绿衣服的同学，后面那位第九组的同学来，你让他代表你们组长，对，来告诉我，你认识几个穴道？太穴，哈哈哈哈，太穴，还有其他穴？潭中穴在哪里？还有哪个穴道你认识的？都不认识。后面你同学你呢？有没有同学你对穴道比较熟的？有没有？都没有，都没有。虎口这边有没有穴道？有。那个，这个叫什么穴？人中。哎，对啊，你也知道这人中穴。好。那我们都说要眼见为凭嘛，对不对？请告诉我，食物冷热怎么眼见为凭？会冒烟是热的，对不对？冰的就是那个冰棒是冷的，对不对？冰也会冒烟，那到底是太冷的？感觉怎么感觉？摸它吃它。哎，请问芒果是热还是冷的？荔枝呢？热的，为什么是热的？会流鼻血，真的吗？会嘴巴会破，吃了会怎样？有没有因为吃荔枝流鼻血的举手？一个、两个、三个，同学，你真的有流鼻血过吗？什么情况？吃几颗？吃两颗荔枝你就流鼻血，十几颗就要流鼻血啊！真的，跟男生看漫画，看到那个 A 片漫画，流鼻血差不多，怎么这么快呢？十几颗就流鼻血。好，哎，为什么站子它就是热的？为什么这叫燥热呢？你身体会感觉到闷。好，所以同学，食物冷的，像萝卜是不是冷的？那个人参呢？热的。你是怎么看到还是去感觉的？是不是身体感觉还是去看到的？感觉，都是感觉，都感觉。到底有没有穴道？穴道做有没有作用？有作用。那我再问你们好了，有没有上帝？没有。对啊，眼见为凭啊。
有上帝的举手，有上帝的举手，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啊，这两个同学，你有上帝，你看过吗？没看过，那你就知道有？怎么知道有？讲啊，隔壁的，感觉。感觉它是有灵光在你头上这样子醍醐灌顶下来吗？这里有看过上帝的举手，有看过的。哎 ，Chris 有看过，你在那里看过的很恐怖哦。你在那里看到的，海边，那里海边，七十万，有上帝，但没有人看过上帝，为什么你觉得有呢？奇怪的，那我再问一下，问一下，来，那有没有妈祖？有没有妈祖？有没有妈祖？有妈祖的举手，有妈祖的举手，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你觉得有妈祖？为什么？电视看太多吧。然后就大到就后来就成为神。好，妈祖有没有看过妈祖显灵的举手？妈祖显灵的，好，绝对不相信有妈祖的举手，死都不相信有妈祖的，一个，有没有死都不相信的？哎，奇怪了，你的态度是怎样？半信半疑，半信半疑。嗯，好吧，不知道。那我问你们，有没有那个东西？有没有那个东西？有。真的？真的？就是在你后面。啊！认为有在看不见东西的举手。哎，几乎都有哦，几乎都有，绝对没有的举手，绝对没有的，一个。只有你觉得没有，为什么觉得没有？嗯哼，我觉得人死后应该就没了，所以就是上天堂下地狱，还是没有，就什么都没了，就没有了，就回归自然，所以就什么都没有。那你有没有信仰基督教？你有没有信仰佛教？没有。你有没有信仰道教？你有没有拜拜？你家里不拜拜？我都坐旁边。你坐旁边，所以你也不会拜。你从没进去庙里面拜过。大家都拜你就拜不下去，那大家不拜你就拜下去。不会啊。好，可是大部分都认为有，奇怪了，有在哪里？来，这边后面两位女同学，您觉得有吗？对不对？对啊，红衣服的同学觉得有，你那是什么东西？你们形容一下。啊，听到别人讲话，听别人讲过，他怎么讲？你忘记他怎么讲，但听人家讲过。隔壁同学你呢？你不确定有没有？啊，前面同学呢？不确定有没有？啊，这个隔壁同学有还是没有？没有，你觉得没有？啊，你觉得没有哈？你觉得有的同学举手一下，再举手，再看一下，到底有多少比例？几乎都觉得有这个东西。这位女同学，你觉得有在哪里？在什么？在中山。在看不见的地方。在所有地方。天哪，你后面。有看过的举手，有看过的举手。你有看过？你真的有看过？看过什么？然后坐多久，然后我就当时注意在那个地方，然后整个就是从我
白色的光从你后面穿过去，这身体都，那你的心脏为什么也碎掉呢？你全身发凉，那你就跪在那个地方，你就醒不来。那你旁边有人吗？旁边没有人，旁边没有人，啊，你就跪在那边，啊，跪了多久？一分钟啊，一分钟都没有人经过。啊，你怎么知道就是那个东西？可能是某一种那个啊，刚好那时候那个水分含量比较高啊，对不对？对啊，雾气好经过啊，那天刚好雾非常浓啊。啊，是是，所以你认为是？那同学是他有经历过，为什么其他人都觉得有呢？你们讲一下你理由呢？为什么？这位男同学，你觉得呢？嗯？什么？是啊，没错没错没错啊，但是看不见有两种可能嘛，看不见就我们有两种态度，一个就是不知道，一种是觉得有。可大部分都觉得有啊，不是看，不是不知道啊。所以你觉得为什么同学？你不相信？信为真啊，对对对，相由心生，听过没有？相由心，相是什么意思？相就是我表面上看到的这些现象，这相，五光十色的这个东西叫相。相由心生，就是你的心里怎么想就怎么想啊。可是奇怪了，为什么大家都觉得有那个看不见的东西？我们科学教育是什么意思？对不对？理性，还有呢，要有证据，对不对？重点是要眼见为凭。所以这里理工科的同学举手一下，有没有理工科的同学？一个，两个，两个。那你没有做实验？做什么实验？什么？电路实验哈？啊，做实验的目的是什么？学习课程。实验是不是要证明一个东西是存在的？去证明一个东西是真的，对不对？所以你要去证明了以后，证明了以后，你才能去相信它是真的还是假的。也就是说，你要先看到眼见为凭啊。可是刚才大家对那个东西都没看过，可是大家都相信它存在，为什么？为什么？同样的，哎，这个反正我是好，物理学是不是科学？物理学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叫量子力学，听过没有？量子力学跟传统我们认为的那个原子分子在跑的那个轨道有什么差别？嗯，有读稍微知道量子力学的同学举手一下。好了，量子力学是什么说法？我知道是那个海森堡的那什么测不准原理。对对。测不准，它是说，那个粒子你没办法把时，那你没办法同时测到它的时间跟位置。嗯，对。你如果测到时间，你就测不到位置；测到位置，测不到时间。对，好。所以我们从国中、高中念的物理学，它是有一个分子里面是不是有那个原子？那原子有什么？那原子核对不对？有那个原子的轨迹，是不是啊？它怎么跑？怎么跑？有中子，有质子，所以我们看到好像是有一个轨迹，有一个确定的这个道路在跑。可是量子力学它的讲的就是所谓的刚才讲的测不准定理。测不准定理就是说，我们不可能知道说这个原子在下一秒钟会到哪里去，不可能知道，因为你要测到它同时就已经不见了。意思是什么？我们只能说它出现在这个空间的位置，比如像王老师今天站在这个位置的几率是多少？几率哦，几率哦，所以他没有办法预测说王老师下一步要往哪里走。我现在不会往哪里走，同学预测一下，预测不了。那他只能说啊，这一个小时以下啊，我在个走到这个位置，
的几率大概是多少？那这种观念跟爱因斯坦，爱因斯坦相对论是什么样的概念？他说了一句非常有名的话，叫做上帝不跟人玩，那个是什么东西？骨子甩子骰子啊，好吧，猴子，猴子，上帝不跟人玩猴子。意思是什么？意思是说，当我们知道了这个空间的所有的条件的时候，我就知道丢下去一定会是什么样子。那这个是不是跟刚才那个测不准定理完全不一样概念的？啊，请问一下，哪个比较科学？哪个比较科学？看你相信哪个就科学嘛。啊，好，一个是几率问题，一个是绝对的结果的问题，听懂意思吗？几率就是说，我不知道我下一步会往哪里走，但是呢，那个爱因斯坦就会说，我一定知道你下一步往哪里走，只要我知道你的什么什么什么，我就知道你下一步已经往这边走。嗯，因为他物理的控制可以控制时间，